我肚子有这么胖吗？老师说几个月。先生。阿 Q 哥是我们漳州户的吗？阿 Q 哥是浙江的哇，我们漳州户的吗？我江苏的。你是浙江哪里的？哎，这个季节这个时候是不是？让浙江台州要有杨梅了，你也江苏的？哇，真的？你江苏哪里的？我是南京的，我是南京派系，住在这是吧？就定居在那里了是吧？哇，我们老乡了，三个老乡，真老乡，你也南京的？你是南京？我昨天刚从南京回来，你也南京的？我昨天早上的一大早的飞机刚从南京来深圳。哇，我在深广东居然能碰到老乡哦，有点开心啦。随风摇摆，在深圳，我站在树下南发山，呆，粉红色的云彩，南山，我在好深圳清工作静的，的一台，跟我姐姐一起在深圳，我姐跟我一起来的，望见她你好的像风周四要采，有一个官司。不留俗的裙摆。现在你定居在浙江哪里脸呀、上挂着粉黛，微微的笑像小孩，站在你家门外，轻轻的把门敲杭州啊，开，害我羞真的的其低实我下挺喜脑欢袋。杭州这个城市的。春天特别美，让秋我天的时偷候偷也看是。你见说，你坐回在眸西的湖背边影，的小茶让馆，我偷欣偷赏着看西湖的美见景，你离去然的后喝背喝小茶，是不是很惬意的生活？感谢加入粉丝团。那您现在还回老，就还回江苏吗？感谢我们 Q 哥加入我们的家庭。都轻轻的一抬，望见你的风采，拂流有时候俗会的回裙去。我摆，脸上去挂年着去粉的，黛，我以前在上海的时候就会也会经常去杭州。微微的现笑在来像深圳小了，就是孩，很少有机会去，但是真的，春天站去那在里你就很家美，门外，西湖边呐、那种绿色的。轻轻我有的个闺把蜜门也敲在杭州，有时候开，害会回。羞的低下脑袋，就江浙沪还是会在江浙沪这一带，对吧？让我偷偷看你，在你回
眸的微风里，让我偷偷看你，在你离去的脑海里，微微的笑像小孩。感谢星星。站在你家门外，这什么歌？让我偷偷看你。轻轻地把门敲开，害羞的低下脑袋。杭州的菜要比我们江苏菜甜哈、哦，甜对不啦？我有一次去吃那个醋鱼，真的好甜哦，酸甜酸甜的那种。这首歌是赵雷的，让我偷偷看你。